很多家庭都会使用加湿器，但是如果加湿器使用错误的话，很可能会患病，甚至会丢掉性命。韩国曾经发生过加湿器杀菌剂事件，造成了67万人患病，死亡人数至少14000多人。而且大部分都是女人和小孩，很多活下来的孩子肺部都纤维化了，需要终生佩戴氧气罐来生活。要知道韩国的人口才5000多万，也就是说100个人里面就有1个受害者。大家好，我是海岩，今天咱们就来说一下韩国加湿器杀人事件。韩国因为地理位置的原因，冬天一般都是用地暖供热，屋子里的环境比较干燥，所以在冬天几乎每个韩国家庭都会使用加湿器，特别是家里有孩子的家庭，为了给孩子有好的环境，加湿器是家里必备的小家电。随着加湿器的普遍使用，衍生出了很多加湿器的副产品。由于加湿器里面长期处于潮湿的环境，很容易滋生细菌，再通过加湿器雾化，被人吸到肺里面那样就不好了。所以有人就看到了商机，发明了加湿器杀菌剂。广告中说杀菌剂放在加湿器里面，既能杀死加湿器里面的细菌，雾化之后还能杀死空气里的细菌。当时很多家庭为了家人的健康，购买了这种加湿器杀菌剂，每天都往加湿器的水里面放这种杀菌剂。但是实际上，这种杀菌剂并不是广告当中说的那么的安全。2011年4月，韩国首尔的某家医院接收到了17名病人，都是肺部纤维化，其中有9位不治身亡，而且死者都是孕妇和儿童。而且随着时间的推移类似的病因的患者是越来越多，而且不只是这一家医院，全国范围的不明原因的死亡也在不断的发生。刚开始政府以为是一种新型的病毒引起的，于是加强了病毒的防控，但是仍然没有什么效果，不明原因的死亡还在继续，引起了整个社会的恐慌。韩国的政府部门经过大量的统计，发现从2006年开始，这种病就不断的增加，发病的时间集中在11月到5月之间，正好是天气比较冷，加湿器使用的比较多的时候。调查人员还发现，所有的患者的家属的肺部都有不同程度的纤维化，而且所有患者的家里都使用同一款加湿器杀菌剂。2011年8月份，经过大量的实验，政府确认了导致不明肺病的原因就是这种加湿器杀菌剂。而最致命的是，这种杀菌剂里面有一种化学成分，简称 PSMG。这款杀菌剂背后的公司是力洁时，这是一个英国的跨国快消品公司。力洁时集团是全国最大的家用清洁用品公司之一，世界著名的杜蕾斯套套就是它生产的。而出事的杀菌剂是力洁时在韩国分公司所生产的。其实力洁杀菌剂刚开始的时候里面是没有 PSMG 的，是后来韩国的力洁时分部接到了客户的投诉，客户反映加入杀菌剂之后水箱里会出现悬浮物，为了解决这个问题才将 PSMG 加入到了杀菌剂里面。那么 PSMG 到底是什么呢？PSMG 又叫做聚六亚甲基湖盐酸盐，是一种广泛使用的一种杀菌化学成分。我们平时用的湿巾和洗漱液里面都有一定的剂量，在正常的浓度下接触到皮肤是无毒无害的，但是皮肤接触没有问题，不代表吸入肺里面就没事儿。PSMG 本身是没有挥发性的，但是被加湿器雾化之后，被人吸入肺里面，就会对肺里面的细胞产生破坏。长时间吸入 PSMG 会导致肺部纤维化，造成咳嗽、呼吸困难，严重的话会导致死亡。而韩国的力洁时分公司还在加湿器杀菌剂上面标注安全、无害、儿童可以安全使用、国家卫生标准等字样，让人们来购买。事后发现由于力洁时当时为了省钱省时间，这款加入了 PSMG 的杀菌剂并没有进行安全性的检测，就奇迹般的过审了，并且顺利的上市销售。据统计，2000年到2011年，这款杀菌剂总共销售了800万瓶以上，而且其他的杀菌剂公司也效仿加入了 PSMG。从1994年到2011年期间，韩国大约有630万人使用过这款杀菌剂，患者的人数达到了67万人。
韩国官方登记的死亡数字是1553人，但实际死亡数字远远不止这个数字，实际的死亡数字是1.4万甚至更多，而且接近一半的患者都是女人和孩子。之所以大部分都是女性和孩子，而男性发病就比较少，原因是男人一般都需要外出工作，而女人和孩子在家里待的时间比较长，所以呢，受害者大部分都是女人和孩子。而有很多孩子肺部纤维化比较严重，喉部插管，终生都要携带氧气瓶来生活，并且需要人照顾。父母购买杀菌剂本来是想让孩子有更好的生活环境，没想到呢，亲手毁掉了孩子。很多父母因此内心有着深深的负罪感。저희가요, 애기 한번 잘 키워보려고 매일매일 가습기 살균제 가습기에다가 저 살인 썩어 죽을 놈 새끼들이 탄 가습기를 타면서 우리 애기를 내 손으로 4개월 동안 서서히 죽였어요. 저런 사회적으로 악덕 살인 기업이 대한민국에서 없어질 때까지 정말로 노력해 주시고 온갖 수단과 방법을 동원해서 저 살인 기업을 처벌할 수 있게 도와주십시오. 事发后，很多受害者联合起来，要求政府和相关企業承担医药费和法律责任。这时候呢，政府和企业就开始踢皮球了，推卸责任。 피해자들에게 진정 어린 사과를 하고 합당한 배보상을 조속히 추진해 주시기 바랍니다. 受害者找政府赔偿，毕竟呢，这样的危险的这个产品啊，是怎么经过政府部门的审核的呢？肯定是政府的失职。但是法庭以对照当时对有害物质的定义和标准，很难说国家有疏于提醒的过失，以及当时相关法律不健全为理由，对政府公务员在事件当中存在的过失判断不予承认。2012年，受害者将相关企业告上了法庭。法庭上，力结石拿出了首尔2位大学教授，就是我们常说的专家，做了一份所谓的小白鼠毒性测试通过的报告，来证明自己生产的杀菌剂没有问题。力结石还请了专业的律师来给受害者们打官司。这个打官司这种事情呢，普通人怎么能干得过大企业呢？很多受害者因为急需用钱来给家人治病，实在是拖不下去了，于是就和力结石达成了和解。这起人造灾害造成了数千人死亡的事件被韩国政府选择性的遗忘，只剩下那些投诉无门的受害者和家属们。就在这种无奈的情况下，加湿器杀菌剂的事件就告一段落了。2015年4月28日，当时在任的韩国总统朴槿惠因为世越号惨案被民众们唾骂。世越号惨案呢，我们也做过，有兴趣的可以去看一下。可能是为了争夺民心、挽回形象，朴槿惠提出要对此次杀菌剂事件呢启动全面的调查。10月份，韩国政府对这次重大的公共安全事件展开了调查，直到事发后第5年，也就是2016年，经过调查，之前帮力结石做小白鼠试验的那2名专家收取贿赂、伪造小白鼠报告隐瞒杀菌剂对人体有害的证据，警方逮捕了这2名专家。此事也证明了力结石是明知道杀菌剂对人体有害，还让产品在市场上销售。所以呢，警察也逮捕了当时的力结石 CEO 以及公司的当时的一些负责人。也就是这一年，力结石新上任的 CEO 阿塔尔·萨夫达被迫出面正式道歉，并承诺公司将承担韩国政府认定的受害者的医疗费用以及后续的补偿。对于不在认定内的其他受害者，提供100亿韩元的人道主义基金用于治疗。事情已经过了5年了，可以想象受害者们在这5年里经受了多少的磨难。对于力结石被迫才给的道歉，受害者们不能接受，很多受害者就冲上了讲台，现场曾一度混乱。也是这次韩国重新统计了受害者的人数，才有了67万的这个数字，但实际上人数应该更多。2017年1月6日，首尔的法院审理了此案。力结石前 CEO 被判了6年，公司的其他前负责人也都被判了刑。力结石公司也被韩国政府罚款1.5亿韩元。2017年8月8日，韩国青瓦台举行了杀菌剂受害者以及家属的面谈会，总统文在寅出席了会议，代表政府向受害者及家人道歉，并且承诺会给受害者提供帮助。2024年2月6日，韩联社报道，韩国首尔高等法院对于加湿器杀菌剂受害者向国家索赔案作出了2审判决。
法院判国家向3名原告分别支付300万到500万韩元，大约合成人民币是1.6万到2.7万人民币。回顾整个案件，这是一起人为造成的灾难事件，当中有14000人以上的人死亡，而造成这次事件的力结石前 CEO 和相关的责任人没有一个被判死刑，最严重的也只被判了7年的有期徒刑，可以说判得很轻了。而反观受害者，失去亲人的受害者家属沉浸在悲痛当中，而活下来的一些孩子，他们一辈子都要背着氧气瓶，努力的活着已经是他们以后的全部人生了。所以我做了这个视频，我觉得这次事件不应该被遗忘，请点赞关注支持一下，我是海岩，我们下期再见，拜拜。